观众朋友，目前所收看的这台叫做《公视台语台》，你是甲叫做台语、台湾话、河洛话，或者是闽南语的。随时上文化部在2022年国家语言发展报告就指出，有70%外民众是使用台语这个称呼。行政院也捌发公文，要求各部会就爱统一叫做台湾台语。不过学者指出，公教部还佫在咧使用闽南语，甚至乎中国的学者提来起无空，要求咱的语言名称袂当叫做是台语。台师大学者就做会写订正书，要求政府就要统一台语的名称，坚定维护台语的主体性。针对台语这个语言的名称，在台湾一直拢有无同款的讨论。有人主张爱叫台语，有人主张闽南语，嘛有人讲是河洛话。咱嘛来听民众的实际看法。这么多年，你感觉过？会哦，会，我会感觉不习惯。感觉是对这个土地的感情安尼。是有人咧辩论讲是讲爱讲闽南语，也是讲台语，按讲我家己是较介意讲，我的母语是台语安尼。事实上，这个讨论嘛对台湾差到法国。台湾有一位在法国开台语课的老丁甲老师分享讲，今年4月伫学校内底有设立一道语言饼，台语嘛出现伫内底。也毋过，伊讲伊教学5年来，定系受到中国学者的政治和挑战，讲台语为虾米唔叫闽南语？即部我们用闽南语的人，伊个想讲，你伫咧台湾，你到有部嘛是用这个词啊？为虾米你无爱用这个词？所以其实对我来讲，伫外国伫教。咱台湾的语言的人，咱甲咱台湾历史的人、文化的人，其实我足希望讲咱台湾会当学一个较清楚的选择。老丁甲认为，用台语的名，唔那是咱的认同，冇表示咱台湾主体性的印记。也若根据2022年国家语言报告的调查来看，有70%外民众是使用台语这个名。后续行政院嘛发公文，要求各部会应当优先使用台湾台语，但是教育部教当要咧使用闽南语。台师大台文系的教授共同写订正书，希望政府以台湾台语来称呼。结果教育部也是消极回应，讲无社会共识，让因感觉真失望。中文来台湾进前哈，台语这个语言是台湾80%左右的人的这个母语，其他20%咧，嘛大部分会晓讲这个语言，因为台语就是共同语的这个角色，就是无同语言的人之间的沟通的这个语言。这个语言伊就是合作台语，是台湾话。但是即马咱说，因为这个政治的考虑，伫个咱台湾去予台湾家己的人要求，咱袂当叫家己的名。这个问题我感觉比咱咧国际袂当叫台湾，搁较严重。台师大台文系的系主任强调，台语的叫法在台湾早就已经有社会共识，甚至有文化部的调查报告做证明，呼吁教育部卖阁目睭欠起当作无看到，嘛希望过来118的新课纲总指挥站起来，和国家语言发展的推动有一致性。记者卢雄珠、曾俊游台北报道。